江湖闯码头就是个面子。来，饺子已经做好了，开吃吧。开吃。上车饺子，下车面。俺打算上郑州一趟哈。大头上郑州，他去学习哈，花了8000块钱报了1个星期的课啊，我去陪他一块去。他自己去不好你啊。你管不上你。得下了怎么办？我好哪也下不了啊！这是你自己的脸不要干了。家交给你了哈，俺走了。走吧，爹交给你了哈。好好干。行。小刘师傅，我走了哈。给大家到火车站了哈。这个火车站我第一次来，我这一看这个火车站这个让绿皮车是吧？能不能咱坐个高铁去？一样。几个小时？7个来小时。哎呀妈呀，那个地又受不了了，赶紧坐哈。这个车一共有17节车厢。没错，咱多少节？17。这不但最后停在这最后边。俺第一站是到徐州，停1个来小时啊，得从徐州再坐车到郑州。现在到了新义站了哈，没来过新义，来过新义火车站了，停车65分钟啊，出来透透气啊。下车了哈，到了徐州了哈。徐州那边有什么特色？是不是米线呀？大家说已经定了哈，我来先吃米线再走。我找跑腿儿啊，找跑腿儿给送了。俺在这边接着换乘哈，换乘完了以后直达郑州。好，谢谢啊，谢谢。心心念念的徐州米线啊。哎，这个是牛肉的哈，汤热乎的。这个汤真土热呀。我先给你尝口这个汤啊。尝怎么样？这开始在火车上，我像一个美女问的。哎，汤可以，尝口米线啊。怎么可都不了开了？我都跟他们不了开了。可以，都味明。还得坐4个小时啊，大哥大姐们。现在俺吃饭这个地方哈，就是候车停药。吃完了俺就上，待等候就上车了。这个地方专门的候车厅就餐台。再次检票，再次出发。郑州，我来了。我也来了。哦嘞。郑州这边胡辣汤早晨几点开门？6点多。6点多，哦，好嘞。明天喝胡辣汤吧。能吃了吧？你要说的话，你是不是能听懂？在酒店根哈有个叫炒面，说什么？有炒河粉是吧？那炒一份河粉。到了酒店了哈，郑州的第一摊深夜小食堂，炒河粉，加上1包火腿肠，2瓶小酒，这个有质哦。来吧，把酒倒满，人生苦短。大哥，我喝不了些呀。趁咱还咱俩人过个乐人世界吧啊！来。哎呀，好天不喝这个了，尝尝这个小河粉。你别说炒味儿也行。这个味儿啊，就咱酒店根来，到时候想吃可不很简单吗？这个地方有不少人吃，怎么它味儿香？哎，真是可以。得喝点。急拉的，那么急干什么哈？急拉的，赶紧喝完还好睡觉了。来，喝点。来碰上了。这个祝你这一趟郑州之行学业有成啊！祝你玩的开心，玩的快乐嘛！谢谢。这次大家来就是主要学这个蛋糕，就是第一次来的时候大家其实都探路了。其实我去年我就想来了，
我那时候关注就是想来的第一个就是这里，手当太远，有点不如气啊，小孩没办法。是。俺家大爷说，刚学这个蛋糕哈，他对这个面包这一块吧，就有点薄弱。那个面包都是小刘师傅教。对，我以前走入一个误区哈，就是开完业以后哈，我真是我不管俺这个店，就是有时候拍视频哈，蛋糕店我就能逼我逼上。但是这段时间哈，我想明白了一件事，我已经成一个无业游民了。与其你逼着咱店不陪咱店，人也说；咱陪咱店，你可能也说。就从开这个蛋糕店哈，看出了很多东西。以后哈，我可能来回好陪弄一下俺家蛋糕店。这个时候肯定又有说的了。我跟你说，你发这个视频评论区下面讲，全世界最好的奶油。哎，对我也要说这句话，全世界最好奶油，全宇宙最好奶油，全中国最好的奶油。但是哈，这句话我从来没说过哈，这是恁说的哈。我就是用最良心的我认为好的就行了。到目前来说，我个人感觉哈，就是餐饮哈，就是良心买卖，就是你的蛋糕、餐饮它都一样的哈，都是良心买卖，做好自己就行了能对得起自己能对得起恁看我视频，恁来支持买这个蛋糕，上俺店消费就行了。不是，我就插这么一句哈，就是很多粉丝朋友来哈，你不一定说你必须得买东西，你又不来，你就过来玩玩就行。可能男士吃甜品的少，有可能他觉得不好意思，就非得买点这买那个。有时候我真没组织，我说你一样都够吃了就。是。有的他全都为了支持。就是为支持是。如果不是恁，俺这个蛋糕店，今年放在今年绝对不可能开起来，就绝对不可能。猛的一说，今年多难啊！今年不管各行各业多难，蛋糕店今年死多少，一片片的，求咱能吗？求你能咋说？我感觉大家这次来吧，我一点没都支持，我感觉我非常支持他。出来第一他学见见世面，学些东西，他要学的东西吧，这次吧就是手有点高大上了。就是这些东西吧，咱可以不卖，但咱不能不会。对。所以说这趟吧，我就纯说。就打一个陪伴陪着大家说这次他学习我拍视频来你看吧，我比你喝还多了，现在来你是男的吧？咱能凉水喝不能，抓一会就睡觉了，什么洗澡睡觉别浪费时间我一会儿跟上了哈。什么不负说话，你不知道那句话怎么说来你再说都吃了，我在吃沟通我说伙计们朋友们，咱是不是视频到此结束？头哎呀妈，他妈吃会儿啊！睡觉了，得睡觉了。你妈就睡去吧。说，来，给个面子。豆浆糊炒码头就是个面子。来。